Hello， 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看今天晚上恐怖怪談。今天晚上介紹世界上哪一個恐怖經歷發生在世界上哪一個角落呢？我必須說，今天這一則其實還是發生在印度。因為說真的，我在世界上這些鬼故事的網站在找啊，我發現印度人寫的故事真的還蠻適合拿出來當恐怖怪談來做介紹，因為長度也剛剛好，然後呢，劇情有高潮迭起這樣的一個情況。但今天這一則呢，我必須說，或許它沒有那麼的恐怖，但我覺得，有可能還蠻溫馨的。為什麼？因為其實我們這樣講好了，有沒有想過有一些我們對於好兄弟的印象就是黑暗、可怕、神秘等等之類，但你有沒有想過，有一些也不一定。就像我以前有介紹過，有一些地方它的鬼故事並不是那麼的恐怖，到最後是比較溫馨，甚至好兄弟還會幫助人等等之類的。其實多少我都有介紹過，對不對？那在介紹恐怖怪談之前，我必須跟他講，經過昨天的洗禮哈，我必須跟他講，有一段時間我回到家，我好像還會聞到那個腐敗的味道，所以我現在對味道真的非常的敏感哦。所以那地方我真的必須跟大家說抱歉，我没有辦法好好做溝通，因為我不想在那個地方待太久。換成是你的話，你應該也是這個樣子，對吧？好 ，OK。那至於這個人他碰到什麼樣的經驗跟經歷呢？接下來我就來介紹給大家嘍。我在西瓦拉的主屋離恆河河岸沐浴台階只有15分鐘的路程。我常常在清晨去找漁夫買新鮮的魚。先跟你說關於瓦拉納西河岸命名的小知識，在這座城市裡，所有靠近河岸或寺廟的社區，那裡的河岸通常會依照該社區或者是鄰近著名寺廟的名字來命名。以我住的地方為例，我們的社區名叫西瓦拉，因此那段河岸就被稱為西瓦拉河岸。回到正題，每當我清晨去那裡買魚時，我常常會看到一位女人靜靜地坐在角落。她看起來身體很虛弱，精神狀況也不好，也許她被家人拋棄了，或者是在朝聖途中迷路，甚至被家人故意遺棄的人。抱歉這樣說，但這正是這座城市最陰暗的真相之一。沒有人真正關心這些人，雖然有些非政府組織 NGO 聲稱在幫助他們，但他們往往只在媒體報道能引起輿論注意的事件裡積極的行動，好借此從大眾與政府那裡撈取資金。那位女人從不與人交談，完全依賴路人的施捨才能活下去。有一天早上，我照例去買魚時，發現她倒在地上，毫無意識。起初我以為她死了，但漁夫告訴我，她只是餓昏了。那天下午，我在辦公室打電話聯絡了一家 NGO， 說明了她的狀況，並請求他們幫忙把她送進老人收容所。我甚至願意支付初步的安置費用，他們答應會再聯絡我。但2-3天過去了，沒有任何的消息。於是我請了半天的假，親自去他們的辦公室找負責人。他們開始對我解釋各種程序上的困難與障礙，這讓我立刻明白，他們根本沒有打算幫助這個女人。所以我決定親自定期供應她食物。之前我只是偶爾帶食物給她，從那天起，我每天早上都這麼做。我會帶前一晚剩下的飯菜，每天到河岸交給她。我不會做菜，也不敢讓母親知道這件事，怕她會責怪我。但有一天早上，我被逮個正着。母親看到我把食物要拿出門，她問我是要給誰呢？我只好把事情全部告訴她。令我驚訝的是，母親聽完後沒有責怪我，反而說，從今天開始，這件事讓我來做吧。那天早上，母親親手做了新鮮的飯菜，陪我一起到河岸。她把食物遞給那位女人，溫柔地問她的名字。她沒有回答，只是眼裡含着淚，滿是難以形容的痛苦。
回家後，母親對我說，我們1樓有空房間，她可以暫時住在那裡，等她心理狀況穩定後，再試着幫她找回家人。我感謝母親理解我的心意，但當母親邀請她回家時，她拒絕了。於是母親繼續每天送飯，有時還會送衣服。就這樣過了整整2年，我們漸漸都稱她為河岸阿姨。母親常跟她聊天，甚至打聽到她原本是西孟加拉人，她的家人曾在一間供旅人住宿的宗教收容所裡下藥讓她昏迷後，丟下她逃走了。母親說她再也不想回去了。然而有一天中午，我在公司時接到母親的電話，她說女傭送午餐過去時找不到那位阿姨。聽到這個消息，我非常的不安。晚上回家後，我問了周圍的人，但沒有人知道她去了哪裡。我對母親說，明早我親自去找找看。那晚大約9點鐘，我坐在陽台上準備明天要交的報告，忽然我看見那位阿姨站在我們家門外，我大喊：媽，河岸阿姨來了，她在門口。我比母親先跑到門邊，打開門，外面什麼都沒有。我繞着屋外尋找，但空無一人。第二天早上，我問當地漁夫有沒有看到她呢？聽到她的回答，我整個人凍住了。她說，那位女人昨天上午11點半左右用玻璃割喉輕生了。我慢慢走回家，把這件事情告訴母親，她忍不住哭了起來。我們永遠無法知道她為何要輕生，但我想她那晚出現在我家門口，也許只是想向我母親說一聲謝謝。好，介紹完今天這則經歷後，我必須說，聽完其實讓人有點小小的心酸了一下。為什麼？因為說真的啦，這個世界本來就是這個樣子。有一些國家不像台灣啊，或者是我們一些地方，日本這麼的先進，有這麼完善的一個照顧機構。那你想想看，這個女的，她被她家人遺棄在恆河這個附近，然後最後因為受到人家的幫助，在恆河那一帶度過了她最後2年的時光。那她內心懂得感恩，在她走之前，化作靈魂，化作鬼魂，也要去跟人家說道謝。這樣聽起來某方面是不是比一些人還好呢？忘恩負義啊，然後在背後裡捅你一刀啊，我覺得這個好兄弟，這個鬼魂，甚至比一些活人來的有情有義。對啊，所以有時候必須說，活着的人才是真正最可怕的哈。好，那這恐怖指數呢，我必須說，其實沒有那麼恐怖了，大概2顆3顆而已吧，對啊，頂多2顆吧，2顆星的恐怖指數。對，因為我覺得這個經歷是一個很溫暖的，但也告訴大家，有時候你付出一點善心是可以得到回報的，或許現在未報，但遲早有一天，他一定會用他的方式來幫助你的。所以多做善事絕對沒有錯，我很敬佩這個經歷當中的主人公跟他母親。好人一生平安哈！好，那今天恐怖怪談就介紹到這個地方為止，非常感謝大家收看，我們下周再見，拜拜。